是当初离开彼个步，行你的路，行你的路，你对我讲，但是你爱中等来的路，肯定先丢。我是高雄人、哦、然后大学来台北念书，是是，每次常常从南部来到台北哦，就有一首歌你特别有感触，是不是？没错没错，哪一首呢？灭火器乐团的《灯斗迷恰》，我觉得他写得很好，听这首歌，看这首歌的 MV 就会眼眶有感触，激励到这样，就像在讲你书啦，对对对哦，淡薄啊是，时间是三点半，南下的长途迷车，路灯的光线，破心事哪想哪惊，讲不出嘴的思念，写不入迷惘的歌，人生是高速公路，我是赶路的车。谢谢赖元尚，接着有请阿德老师讲评。好，我讲元尚老师好。就你有没有发现哦，搭了那么多，是南来北往的车子，那么多次，累积了那么长的一段时间的心情，终于在这个舞台上唱出这个心情。对，有没有觉得很值得？爽快。我觉得 这首歌哦会唱得很动人哦，也许这辈子只有这一次，因为这样的心情，这样的年纪不会再回来，青春永远不会消失，消失的是时间而已啊。接着有请亮哥讲评。袁绍老师好。 OK， 这首歌我觉得真的好像唱出你自己的心声哈、哦、对，那其实这种摇滚的歌哦就是一个态度，我觉得因为你自己可能也真的蛮有感触，所以我觉得你唱这首歌态度非常好，哦，就是感觉像是在讲自己的事情，所以你有很多地方可能自己的口气啊诠释上都有自己的，你不会并不会像跟原唱一样啦，哦，就是说我的意思说你有很多自己的意思，但是
但是其实唱歌 这件事情，当然第一个就是你要有兴趣、有热忱，这是你已经有了。哦、你也在地底下练了那么久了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但是还是有一些地方是可以进步的。譬如说你进来的第一段就是光你跟吉他，哦、那你觉得你跟吉他这样很比较干净的唱法的时候，拍子怎么办？你应该带着吉他一起走，应该拍子是在自己身上的，所以这个时候你的口气啊，各方面你的稳定度你都要很确定。好、哦，既然是摇滚，我们就是很确定的态度一直往下走。好、哦，这是我要提醒的一点。那基本上我蛮喜欢你今天的整个态度、整个表演。好、哦，谢谢老师。